让人意想不到的英文 Black dog 不是黑狗而是抑郁 Black eye 不是黑眼睛而是丑闻 Black hat 不是黑帽子而是反派人物 Black sheep 不是黑绵羊而是害群之马 Black and white 不是黑色和白色而是白纸黑字点个小爱心收藏起来哦